格林多前书，格林多前书第一章。因天主的旨意，蒙召为耶稣基督宗徒的保禄和索斯特乃弟兄，致书给格林多的天主教会，就是给那些在基督耶稣内受祝圣，与一切在各地呼求我们的主，以及他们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名，一同蒙召为圣的人。愿恩宠与平安由我们的父天主和主耶稣基督赐给你们。我时时为你们对天主在基督耶稣内所赐予你们的恩宠而感谢我的天主，因为借着他，你们在一切事上，在一切言论和知识上都成了富有的，并且我为基督所做的证言在你们中是这样的坚定，以致你们已不缺少任何恩宠，只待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出现。天主必要坚固你们到底，使你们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日子上无暇可止。天主是忠信的，因为你们原是由他所召，为同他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合而为一。弟兄们，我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们众人言谈一致，在你们中不要有分裂，但要同心合意，全然相合。因为我的弟兄们，我由黑罗厄的家人听说你们中发生了纷争。我的意思是说，你们各自声称我是属保禄的，我是属阿波罗的，我是属克法的，我是属基督的。基督被分裂了吗？难道保禄为你们被钉死在十字架上吗？或者你们受洗是归于保禄名下吗？我感谢天主，除了克里斯坡和加约外，我没有给你们中的任何人复过洗，免得有人说你们受洗是归于我的名下。我还给斯特法那一家复过洗，此外我就不记得还给谁复过洗了。原来基督派遣我，不是为施洗，而是为宣传福音，且不用巧妙的言辞，免得基督的十字架失去效力。原来十字架的道理，为丧亡的人是愚妄，为我们得救的人却是天主的德能。因为经上记载，我要摧毁智者的智慧，废除贤者的聪明。智者在哪里？经师在哪里？这世代的诡辩者又在哪里？天主岂不是使这世上的智慧变成了愚妄吗？因为世人没有凭自己的智慧认识天主，天主遂以自己的智慧决意以愚妄的道理来拯救那些相信的人。的确，犹太人要求的是神迹，希腊人寻求的是智慧，而我们所宣讲的却是被钉在十字架上的基督。这为犹太人固然是绊脚石，为外邦人是愚妄，但为那些蒙召的，不拘是犹太人或希腊人，基督却是天主的德能和天主的智慧。因为天主的愚妄总比人明智，天主的懦弱也总比人坚强。弟兄们，你们看看你们是怎样蒙召的。按肉眼来看，你们中有智慧的人并不多，有权势的人也不多，显贵的人也不多。天主偏召选了世上愚妄的，为羞辱那有智慧的；召选了世上懦弱的，为羞辱那坚强的。甚而天主召选了世上卑贱的和受人轻视的，以及那些一无所有的，为消灭那些有的，为使一切有血肉的人在天主前无所夸耀。你们得以结合于基督耶稣内，全是由于天主，也是由于天主，基督成了我们的智慧、正义、圣化者和救赎者。正如经上所记载的，凡要夸耀的，应因主而夸耀。